清选系统的调整保养。一、筛子的调整。筛片开度调整应与清选风扇调整匹配，有机结合，以达到籽粒损失少、良香籽粒杂余率低的目的。1.1 上筛。上筛由大鱼鳞筛片组成，构成粗筛，由一个调节手柄控制筛片开度。调节手柄操作时，应首先向下压，然后左右转动，调整筛片开度大小。在良香籽粒杂余率允许的前提下，开度尽可能大。1.2 尾筛。尾筛为大鱼鳞筛片，构成杂鱼筛，由一个调节螺杆控制筛片的开度，筛片开度在0度至45度可调。杂鱼较多，容易造成附脱器阻塞时，应适当将开度减小。1.3 下筛。下筛由小鱼鳞筛片组成，构成籽粒筛，由一个调节手柄控制开度，筛片开度在0度至45度可调。下筛对清选质量影响较大，一般较小开度为宜。2、风量的调整。通过调整机器两侧的调风板，调节风量的大小，注意两侧调整量一致。3、风扇转速的调整。通过调整风扇皮带轮的直径实现调整。调整方法：松开固定螺母，动轮与定轮之间增加垫片，则风扇转速提高；减少垫片，则转速降低。在收割过程中，应根据不同的田间作业条件，适时进行调整，以获得适宜的风量，提高清选效果。4、生运链耙张紧的调整。调整方法：松开张紧螺母，调节张紧螺栓，上提张紧板，刮板链耙张紧，反之放松。调整完成后，紧固螺栓、螺母。重要事项：在调节张紧螺栓时，应两侧同步调整，并要注意保持链轮轴的水平位置，不得偏斜。链耙的张紧度应适宜。检查方法是：打开生运壳体下部活门，在籽粒生运链轮与链耙相切部位检查，用手轻推链耙，链耙应能够径向移动。5、泄粮筒。5.1 泄粮筒限位接近开关。泄粮筒控制开关位于操纵箱翘板开关上，控制泄粮筒的展开和收回。限位接近开关接反会导致泄粮筒无法展开或收回，若出现泄粮筒无动作时，需要检查此处开关。5.2 泄粮筒链条张紧。应定期检查并保持链条张紧，若有松动，及时张紧。5.3 泄粮筒的润滑。应定期检查并保持泄粮筒弯头中的锥齿轮箱的油杯状况良好，每周加注润滑脂1次。应定期检查并保持泄粮筒底部的齿轮箱的润滑状况良好。在新机器首次工作满100小时，更换 N100D 液压传动两用油 1.2 升，以后每500小时更换1次。6、主离合的使用及调整。主离合器主要用于控制主离合的工作和停止。主离合开关位于操纵箱翘板开关上。注意，结合主离合时必须同时按下主离合使能开关。主离合使用一段时间后，若出现因皮带伸长造成皮带打滑的现象时，可参照下列方法进行调整： 1、调节离合弹簧后面的调节螺母，张紧弹簧； 2、将皮带张紧轮向前移动，
张紧皮带。3. 将张紧螺杆组件切换到旋转臂的张紧备用孔上。4. 调节张紧螺杆组件的旋合长度。注意： 1. 应在停机状态下调整。2. 上述调整方法应视皮带伸长情况适时调整。7. 切碎器的保养。切碎器两侧轴承每班需加注1次润滑脂。当收割机下切碎器抛洒不均匀时，可松开延长板两侧的紧固螺母，调整延长板的伸出长度，以便获得更好的抛洒效果。